好，这边来看一下 YS 对阵 MRC 的第二局上半场，小陈是选择了梦之女巫啊。怎么说呢，我觉得祭司的一个选角选出来以后，它的风险其实是要比心理调酒要更高的。这张地图的这个祭司很烦呐、啊，所以说这把小陈这个女巫，就是他如果说中间或者不是有中间，他前期节奏没有能够起得特别快，他这把容易被穷者压着打。看一下上来的话，找海尔，海尔这边带的是个飞轮。真别说，海尔他对于女巫本体的一个判断跟开了眼一样，他对于女巫本体的判断跟开了眼一样。这里第一波想要来包夹，海尔这边直接反走。就你们可以看到，就我也很奇怪，为什么他能够就感觉就是看得见女巫本体一样的一个牵制，他的走位完全不会给到女巫。一般来说，我们以比赛里面看了这么多了对抗当中，一般来说这种包夹其实相对来讲呢，女巫这边只要能够压住位置都能起到一刀的。但是海尔这边就可以做到什么呢，就是他的一个走位不给你机会压住我，就你想本体什么压到我前面什么的，他立即就 反走回头了。现在的话手里面还有个飞轮，这边继续卡绕一勾拉走，你看看前面还有个洞呢，这边待会儿再有一个洞，手里面有飞轮的，这里信徒包回来，他再走等你。原神信徒在哪里，这边、抽刀没中，钩子还有，你看看这个人六，哎，没，这波应该是操作失误了，这波应该操作，他应该是勾想勾上去的，那飞轮没，这波要是勾上去了，我跟你们说，这一局我感觉要六到三台机。就如果说这个钩子勾好了，真的三台机，但这个钩子没勾好，上挂也已经到两分钟了。上挂也已经到两分钟，而且是吃原生性，吃那个寄生信徒倒地的。这边穷者密码机总量加起来多少？已经 2.8、2.9 了。佣兵卡着位置，准备一个勾跳过来直接捞。这波如果说能卡半救下来的话，下一波是古。佣兵是吃了一刀，这刀倒是打得很漂亮，但是也没有机会再去追这个双倒了，来不来得及给佣兵补上一个信徒啊。这边一刀，好的，跟下去，有没有机会给佣兵补信徒？赶不过去。他狮子这边虽然说吃了一刀，但是只要能够全身而退就可以。外面的话祭司古董商有没有大洞的一个说法，因为现在求者这边呢没有下一个搏命，机子的话呢总量上面来讲其实还差一台多。小陈以他的一个大局观，包括这种老练的女巫的一个控场，这个时候用原生信徒压台压住一台机子，你穷者这边但凡想跟我多打一点，我争取一点伤害，后续压住机子是有可能打出一个多抓面来的。就这时候看穷者这边的一个选择了，是想选择硬来去争一个多，还是说我这边求稳，就先确保我们的机子能修完，这样的话呢这个病患肯定就保不下来。因为这个病患能不能保，能保，古董商祭司加上病患手里面有飞轮，有说法。但 YS 选择算了，那佣兵这边吃一刀，还是觉得这个机子抢不出来啊。这个机子确实就是你在打的过程当中你不一定真的能把这个病患保活，万一病患没保活，同时机子又没修开，那么这样的话小陈就要把我的号角拿出来了。现在呢其实号角已经拿出来了，兄弟们，这把的一个局目前来看穷者是能勉强打出一个三人开门战，但这个三人开门战穷者这边可能会被耗的比较的多，佣兵的护臂、古董商的棍子、祭司的洞可能都要消耗殆尽。这边的话是一个地毯式的放狗来排人，
想排这边压耳鸣的人，但是没排到这边的话，这波没排到，佣兵吃的是寄生刀，不对呀，这节奏。先把我的号角收一收啊，先把我的号角收一收，这波不对，这波被无伤偷人，而且佣兵吃寄生。看一下，因为现在穷者其实可以抢机子，也可以选择这次好像抢的没什么问题啊，也可以选择重新修的，因为这个佣兵自带搏命，就是你卡着救一个一个洞打到地下室，范天雷这个洞跟我想象当中不一样，为什么？佣兵的护臂没有耗尽，没有耗掉，古董商的棍子没有耗掉，这开门战有点强啊！密码机点亮，满血佣兵带护臂。哎，等会儿，这号角就先放起来吧，这把号角暂时用不到了，把我的唢呐拿出来。这不会待会儿都拖着拖着出问题吧？哎，这佣兵满血带护臂，祭司待会儿说不定还能连个大洞，祭司信徒一消说不定连个大洞，要出鬼故事啊！我得去看回放，当时那波这范天雷的祭司是从哪里救人的？小城地毯是放狗没排到人，放狗咬祭司，这边祭司有个洞。原生信徒到一刀，哎呀，这波祭司倒，那边的话在消信徒，信徒消掉一个点门，一个卡中茶师傅古董商卡中场，这边切传送，并不想放弃，小陈自己掏出了反击的号角，但是这个反击的号角兄弟们有一说一，因为这个祭司没有上过挂，挽留时间还剩30多秒，这波切还好有个地下室，还好有个地下室，但这个地下室能不能挂得上啊？能挂上应该是没有后续了，不能挂上的话，万一摇下来这个局穷者两边的门点开以后硬来打，好像也没这个必要，好像也没这个必要。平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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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行吧。等会儿，这佣兵还在外面游走。这里古董商交飞轮，小城这边的话挂飞这个祭司以后守门。难道还有后续？这个古董商现在手里面棍子还蛮多的。祭司捞下来，一刀落地刀没打中，但是这边打完以后消信徒，那古董商能点门，佣兵这边的话可以强摸吗？强摸完以后，祭司手里面三个洞，门点开了，这祭司手里三个洞。打一刀继续摸摸起来，祭司一个洞追佣兵，佣兵这边现在能有30秒的一个移动时间，拦不拦得住，看一下祭司这边会不会跟队友连大洞什么的，再补一个信徒还有传送，这边祭司连大洞了，祭司连大洞了，传送这边帮忙消信徒，当面消，当面消，能消得掉吗？消不掉，祭司穿洞走，先把洞打掉。祭司那边是地窖，佣兵这边倒地，位置在哪里？佣兵在自愈，倒地的位置走不了，走不了的话，这个佣兵要被挂。祭司能不能走？这个残局还，因为佣兵是个挂飞啊，这个残局还有说法吗？还是说古董商这边走了以后，祭司跳地窖？
祭司的祭身，这边一个洞过去，那边古董商能走吗？好复杂。